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大人小孩都爱吃的葱花鸡蛋饼，蓬松暄软，葱香浓郁，当做早餐和晚餐都很不错。准备1斤普通面粉，加8克食用盐，打入1个母鸡蛋，5克发面旺，它没有酵母味，是老面发面的味道。平时发不好面的，您可以试一试。倒入230克黄河水，先搅成面絮，再加入1大把小葱花，揉成光滑细腻的面团，用擀面杖直接擀成大面片。用模具或者杯口压出圆形。亲爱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有缘刷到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小红心吧。我还有3个妹妹上大学，真是太难了，你就帮我点一个吧，辛苦您了。边角料还可以继续使用，全部压好后，盖上保鲜膜醒发半个小时，体积明显变大。电饼称预热刷油，放入面胚，一面烙至金黄，翻面烙至另一面，2面金黄上色出锅即可。蓬松暄软，葱香浓郁。早上上班时